像风一样，你靠近云都下降。一分钟教会你弹唱薛之谦的《像风一样》。这首歌它的原调是 D 调，我们用的 C 调指法，所以变调加加在二品。我们用到了四个和弦，它们分别是 C 和弦、AM 和弦、小 F 和弦，还有 G 和弦。右手的扫弦节奏是下下下上下下下上。等我们的左手右手都练熟之后，就可以开始弹唱了。像风一样，你靠近云都下降，你卷起千层海浪，我躲也不躲往里闯。你不就像风一样，侵略时沙沙作响，在旋后恢复晴朗。你也就没什么可骄傲的地方。你学会了吗？